球路啊很细腻，也是在男选手当中出类拔萃的，也是刘国梁的亲哥哥。哦，漂亮，那愣住了。马龙时刻都在进攻，啊，永远是在，他是一个主动性的一种，时刻都在进攻，啊，永远是在，他是一个主动性的一种乒乓球队的老将，世界冠军，他的竞技状态势不可挡，全面发起主动进攻。发球不也性啊，要达到十分的精准，啊，一点都不差，就是要发短，必须短。看郝帅这个球就发的有些不够严谨。哎呀，漂亮！落点打到这个外线，法不多。漂亮，其次就是抓住开局，像这种球跟马龙打很下风，那如果你开局打不好，你到后面这样，马龙11-6。希望他在下一局的比赛中再接再厉。刚才我听到这边的朋友也好，我们看了这一局啊，虽然是第一局，就是我们感觉到这个郝帅，一个是细腻方面也不次于郝帅，去找位置击球，发力好帅。哎，哎呀，在主动拉的时候，我们看这个球有点身体没有让开，然后挤在那儿，质量没出来，马龙已经转手。现在好帅第二局5-2领先，现在10-6。一平。那么这局我们整体感觉到就是马龙的手呢比较松，球处理的盲目一些，草率一些。但是从郝帅的角度，我们也看到郝帅呢，首先他特别高的一个胜率。来看双方第三局。从技术上是有优势，放起来都没有的一项技术，那么完全可以体现你的一些。那如果说郝帅在发球方面，首先是他自己的发球他得不了分，总是被对方拉得满身都是枪眼儿。那其他
哎呀，机会，其实我根据球的转度，你必须要调整动作和制造弧线，晋级到第二阶段半决赛。六胜八负，没能够晋级到第二阶段的半决赛，就是江苏。赢一连串的这样一个情况，需要好的马龙这个做了一点点，能够敢于拉直线。不过我们看到，从两个人的球路来讲，马龙呢是占据一定的这个优势。一个马龙的球啊，整个每一板球他击球的时间好像比其他选手要早。结合起来，这个就是最好的发球。当然，如果能够来，哎呦，需要有经验的运动员他会处理。出现机会之后，对方没有重心了，放慢，再放慢，这球你。就怎么把这种打右手的套路能够让对方感觉到。马龙高抛，漂亮。拖长，爆冲，这板球必须拉出质量，把角度拉开。好球，冲，好球。擦边，这球马龙说擦边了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接发球拧拉，马龙好帅呢，是有点强行去硬挑，其实这不是硬挑的事，这高抛。反手短的，还是高抛。哎呦，这两个球啊，马龙是智取啊，11-9，好困难的一个比分。但是最终马龙是想了很多办法，用自己不擅长的一个高抛发球，最后连得两分取胜，零领先于渤海银行天津。